接下来为您播出大彰化新闻。乡亲是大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的开播大中华新闻，我是林桂英。今日是新历的113年1月16日，旧历的12月7日，礼拜二。好，这新闻一开始，咱就用30秒的时间来看卖今日有啥咪重要新闻。合肥镇公所编列300万改善第21公墓的周边环境，合肥镇长林根仁嘛特别主持着动工典礼，祈求工程会当圆满顺利。保岩乡西四湖大新路二巷道路切到西湾杂草，农民经济困难，保岩乡长柯文平争取经费进行改善的工程。特别过年了，华山基金会发起着十万年中年财困无行动，希望聚集正人的力量，做伙守护弱势长辈。好，来乡亲的新闻，一开始来关心，为着要来改善河滨第21公墓周边的环境，公所是特别编列着300万的经费，就将近了500平的土地转型变成堆球场顶绿地加游憩场所。16号早起时，河滨镇长林根仁嘛专工来主持着改善的工程动工典礼，祈求工程会当圆满顺利。何必加保后后百姓公庙是当地居民主要的信用中心之一，但是周边的环境垃圾常常成为不少人士后背担粪扫的重乱点。何必镇公所特别编列300万的经费，要来改善公墓的周边环境。啊，再加咱这届呢有拨300几万的经费，要来个整治吼，按这个啊百姓公啊，再加本来呢啊破破烂烂，啊，佫是咱镇民的一个。乱丢垃圾脏乱点的一个啊地点，啊，咱即间呢也有挂经费呢，啊，专门来个啊整治啊，今仔日呢是咱的啊破土医生吼，啊，希望吼啊，比如咱即个工序会用顺利，啊，咱啊整治了后呢，咱地坛里甲啊交保里咱遮民众啊，嘛用呢伫小选的时间呢啊下晡时来遮散步，啊，袂予咱遮。啊，百姓感觉讲哦，芒阿波啊，较恐慌哦，啊，咱来个整治个吼，啊，来做一个啊槌球场安尼。河滨镇长林根仁亲自主持改善工程动工典礼，伊计要来将这个大约500平土地转型作为堆球场的绿地休闲场所。伊计完工了后，将成为嘉宝地坛顶附近乡亲的优质休闲场地。多张新闻叶宏武河滨采访报道。好，继续来看保阳乡西四湖大新路二巷的道路两边切高，西湾杂草，加上泥固失修，造成农民经济困难。接到定情消息的保阳乡长柯文平，争取经费进行切高的改善工程，讲要来解决农民当年淹水的问题。保阳乡西湖村大新路里巷道路的切沟，原本是灌溉排水，但是抓生满杂草堆啊，加上农民设置抽水井，使道路两边的水沟啊失去原本的功用，大好一带就会淹水。保阳乡长柯文平用了一年时间甲农民沟通，总算伫了日前开始进行切沟改善工程。而且他是站到公共的东西，他说要争取这种建设，做这种工程实在是困难。等一下，其实这边就是都是你自己的高不高咯、啊，所以你把这边弄成功弄，这样子我就是用水，再这样子，长点下来是真的是没
七九改善工程大约550公尺，预计完工了后，会当大大改善农产饮水问题，嘛来提升当地乡亲以及做田人的生活品质。多张新闻，郭英播音采访报道。旧历新年即要到咯，就惊六岁独居的长辈会孤单来过新年。华山基金会是来发起着年菜捐募活动，希望哦有搁较侪人会当来响应，互即阵艰苦的老大人有一个温暖的过年。台山乡立幼儿园的小朋友带来精彩表演，台为年菜捐募活动做暖场。在全台湾有超过400个爱心天使站的华山基金会，免费提供适宜适龄甲适地的弱势长辈照顾服务。今年再度发起年菜捐募活动，希望有更多人来响应，让这阵艰苦的老大人有一个温暖的新年。我们在1月29号开始，陆陆续续会送给我们服务在彰化服务1600多位的弱势独居长辈的年菜，我们一份年菜900块。一手一年菜，希望借由今天这个活动，呼吁更多的乡亲，我们乡亲助乡亲，我们让这些弱势独居长辈过好年，一份年菜900块。长期赞助华山照顾在地长辈的爱心基金会，今年共款赞助台川甲分园，总共45位长辈一年的服务经费，用实际行动，呼吁更加多企业来加入。那今年当然也如同以往一样，我们希望再一次的延续这样子的爱心，然后希望陪伴我们在地的老人家们度过快快乐乐的每一天，然后请大家共襄盛举，谢谢。感谢我们信心集团对地方企业的一个协助，那感谢我们彰化县政府，包括我们道江公所，那我们这个爱心的不落人后，我们一起来努力做好这个爱心服务。一起努力。华山基金会强调，爱心年菜捐募只要900块，就当帮助高考无瓦课的长辈，希望乡亲这回来给长辈一份温暖。当我变老，请你爱我。多张新闻，天下台川彩虹报道。今麦咱先休喘一下，来看花坛八德堂林清赤脚神灵的热树展。今年同款，伫咧过年之前，带着三兄三姐募集物资，照顾着弱势民众。广告过后，马上回来。我还能不能借到钱？在亲戚面前苦苦求了好几天呢、啊。面前找星光，星光他好借。缺资金找星光，快拨761-2222。专业的报道，开拓您的视野。最新最及时的地方讯息都在这。彰化人，我们一起关心彰化大小事。欢迎回来新闻的现场，明仔是拜三，也是旧历的12月7日。根据通讯记载，明仔在位公在正当风，何时是早起9点到11点。另外，有什么代志是要特别注意的，咱做回来关心。充满温馨的现场，还有一个花坛乡八德堂林清赤脚神灵的热树展。20年来，都会伫咧过年之前，募集物资帮助弱势家庭。16号早起时哦，伊是带领着师兄甲师姐，将一个红包甲二手的衫裤，扎到保阳乡公所来发放，希望让因感受到社会满满的爱心温暖。天祥副教导的大树顶，20年来，伊八德堂帮助21乡镇的弱势乡亲，兴善基金除了家己捐出以外，大部分来自副堂信众的香油钱。你到照顶年安尼迄模式去做安尼啦，啊，我都若有钱，咱按时数一个，一个时数，就算我看我有感觉讲我做拢对吼，
我讲照赞助啊，无拢拢开遐侪钱，毋是我今年二十一乡镇，啊，顶年嘛二十一乡镇四千外个，嗯，哦，啊，一一千，啊，这都拢是主家人讲，啊，有认同我做这拢拢总吼拢总袂惨啦吼，啊，我这人施主好块钱，我都要摕去。家家真结好个呢，啊，系啊，啊，工作大家拢够配合啦，安尼。啊，差不多已经举办几年啊？我做对一开始啦，对花旦，我住个花旦啊，对一开始，哦啊，即马做个二十一啦。嘿，我已经那头尾做起来，连花旦对一开始安尼吼，差不多有20年。20年啊！嘿，啊，都是两啊，有钱就搁做两做生意做起安尼啦。嗯。啊，顶年甲顶年连续三年拢是在乡镇，市主算讲有认同哦。媒体甲报告，我这人都真正真袂贪啦吼。啊，都一直来。啊，无我是一个会听下开无钱啊。对啊，啊，大家讲有认同我，我会做风啦吼。我今年嘛，我加今年我加有一寡钱，加我加社福中心。我今年交互中心、华山基金会，还有世界大公，一块啥？欧阳乡长柯文平嘛，专程颁发感谢证给八德堂，肯定八德堂对弱势乡亲的付出。先感谢吼、哦，花坛八德堂慰问本乡弱势家庭，寒冬岁末哈、哦，爱心送暖，今日与本所发放八德堂关怀慰问金哦，及提供关怀弱势衣服啊、哦、给本乡的弱势家庭我们今天总共捐发150份。谢长辈哈，每年都来我们师兄，哎师兄，然后叫师兄，都来我们乡帮忙这样子。每年伫个年节进前，举办送红包的关怀活动，希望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让更加多人做过来发挥爱心，嘛，让社会充满更加多正向的能量。我转新闻，林桂英播音采访报道。说到来看到彰化县消防局庆祝119消防节举办表扬活动，总共有203位杰出的警消以及义消人员来得奖，希望借此鼓励着消防义消人员的努力，让彰化会当更加安全有活力。县长王惠美一一颁发奖章，予咱县内这几位消防加义消等人员，包括全国防风奖、消防楷模等14个项目，总共203名杰出人员得到这项荣誉。王惠美嘛感谢大家用心努力，予咱彰化更加安全。消防啊节哦，那也是为了感谢我们所有消防弟兄还有傅宣姐妹大家的一个用心哦。那彰化县政府提早在今天来举办，那最主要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模式哦，来表扬14个奖项203位的一个这个同仁们，他们优秀的一个表现。彰化县义消总队长嘛讲，今仔日是消防人员上电话的日子，感谢县府团队特别办理盛大活动，接受各类消防义消人员的努力。感谢我们王县长以及我们司局长，特别为我们办了这一个这么大的盛会，借此嘞，我们来鼓励我们义消。一年来，还有我们黄轩姐妹一年来哈，对我们消防努力的工作，在此我也代表总队感谢各界对我们的支援。王惠美指出，咱彰化县已经有249,000外户安装自体用的火灾警报器，设置率达到99.97%。112年有20件火灾，嘛因为及时启动警示器，避难成功的案例，显示全民的安全又过进一步提升。多张新闻，多张话，彩虹报道。好，过来看到沙西乡立幼林园特别邀请到沙西消防分队进行防火宣导，透过烟雾逃生的体验，使用水灭火器等活动，强化幼童防火、防灾加逃生的观念。旧历春节，家家户户团圆，嘛是家庭用火用电的高峰期。陕西乡立幼林园特别邀请陕西消防分队来学校做防火防灾的宣导活动。这样慢慢走，这样知道吗？知道哦。好。这是我们特别邀请消防队入园来帮我们小朋友进行消防演练。那有。水灭火器，还有烟雾设施的演练，还有小小的消防车让小朋友体验，那也是为了准备
年节快到了，让孩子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如果真的在家里发生一些小火灾，他们可以怎么样的去预防跟家长提供一些意见。好好弟弟的，好弟弟哦，不要看男生前面，不要。然后我们现场有分烟雾的体验的部分，跟水灭火器的部分，跟消防车，让小朋友了解一下消防车的东西。那烟雾体验部分的时候，是让小朋友了解在烟雾中你怎么快速赶快逃到有一个安全的地方，然后将门窗紧闭，然后等待消防员来救援。还有水灭火器的部分哦，就是让小朋友知道发生状况的时候我怎么样去使用到灭火器，让小朋友从小就有一个概念，那长大的时候以后碰到类似灾害他小时候有训练过怎么这第二将他小时候所学的一些观念应用在实际发生状况下。就是先低头，然后一只手摸墙壁，然后一只手摸地板，然后爬出去。为了强化幼童防火防灾的知识和观念，山西消防分队特别设置了三关体验的关卡，锻炼囡仔如何伫个动烟的环境逃生，使用水灭火器来拍火，以及坐小小的消防车。希望透过体验活动，让囡仔会当更加了解防灾逃生的重要性。多张新闻叶宏武山西采访报道。彰化市公所邀请民众过年来彰化市社区节食美食甲赏花，新历的一月二十号，阁要来举办市集，详细活动资讯，公告过后再回来了解。因为有你而美好，每一个你都是彰化最美的风景。 Made in 彰化，记录用心在这片土地生活的人们，美的彰化引领观众探索各行各业的百态人生。开播大中华新闻，来看台中市乌日志工服务协会特别前往新港乡溪底社区举办义诊的活动。专业的美发师、美容师嘛，替社区长辈打造全新的造型，让因会当迎接新年的来到。过年就要到了，台中市乌日志工服务协会特别组团前往新港溪底社区办理义诊活动。现场由多位有数十年经验的专业美发师和美容师帮社区中介来服务。我们大部分会应用在岁末，或是在重阳，或是在母亲节这时间。我们所有的老师们愿意来帮忙，也愿意来付出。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以在社区带给他们很多的关怀以外，其实是助人助己。那老师们一方面奉献，那一方面就代表他们的子女稍微帮忙一下，我们就当子女，那我们来带动他们的一个幸福跟美满跟和谐。我想这是老师们他们都愿意的，尤其呢像这都已经二三十年，大家在技术当中都已经蛮大的一个社会付出、社会奉献。那我们也把握我们的岁月啦，那我们除了在念书以外念书、工作、求学还有家庭以外，我们也应用一点小的时间。那我们这一次特别增加了我们这个国立空中大学的歌艺社我们阿克社长也带着我们的子玲啊、我们的丽凤啊，那我们所有的好朋友们也一起过来。尤其我要谢谢我们的在地的美月老师美月老师他在地有自己的事业工作室，他也愿意来付出。除了提供义诊以外，现场还有收容的服务。真侪长辈经过老师的脚手打扮了后，规人精神都变了无同款了。大家拢功夫真好，教了真水，
爸爸的收了嘛，足水，满意满意。溪底社区表示，真正真感谢王秀新老师带领团队做回到社区来帮长辈服务，让大家会当换一个轻松的造型来迎接新年。另外，王秀新老师这次嘛特别邀请空中大学歌艺社学员到阵来唱歌，共享盛举，现场热烈滚滚。多张新闻，叶宏吴新港彩虹报道。好，过来来看啊！利用日期制作手挂了后，种植的日头花甲波斯菊等绿肥的植物，和土地得到营养以外，卖当来创造着观光的价值。彰化市公所今年是再一次伫咧彰化市的重要里中草路边种几大片的花海，嘛要来邀请民众来彰化市水果节食美食甲赏花。一大片的花海就伫咧彰化市区内底，大路边就看得到。虽然花才拄开始开，却已经有民众抢先来翕相。公所嘛伫咧花田内边设置拍照打卡点，邀请乡亲阿姐嘛开始就当来彰化新花水果节食美食。啊，彰化今年啊，这个过年也真热闹，做伙登来彰化，所有全国乡亲来彰化行村啊，拜庙啊，保庇大家。平安心的健康，在中西区看这个大的花海，让大家都能够花花花赚大钱。伊这那盛开了也足水的吼，足水的很大片哦啊，所以我们协助来宣传啊，伫阮的观光署的这个管道来推广吼啊，欢迎全国的游客大家一起来。彰化市每年都会选择伫咧彰化市内种植大片的花海，去年伫咧东区，今年阁转来西区。一月二十号活动当天，彰化市农会卖安排小农伫咧现场摆摊，予游客会当赏花、摄气质。针对咱这个八卦山咖啡也好，吼、哦，咱的这个蜂蜜啊，包括有一些果树啊、一些蔬菜啊，都有非常好的表现。啊、所以在一月二十的活动、哦啊、我们也邀请了非常多的这个我们的咖啡农也好，蜂农、啊、包括青农、啊、来做一些农特产品的展售啦。丁世贤强调，这大片的花海，唔那要让彰化乡亲就近赏花，嘛要让外地游客来彰化水果节食美食的同时，买单有大片的花海会当欣赏。目前的花放才开始大开，一直到旧历过年，都是赏花的好时机。多张新闻，中山彰化彩虹报道。来关心客户各菜市场的交易行情，今日的总交易量共203公吨，平均的价格是每公斤17元。继续来看下详细交易情形。花菜上价29元，六中价26元，下价22.3元。菜粿上价60元，中价54.2元，下价34元。鸡肉上价56元，中价38.1元，下价25.9元。卡玛多上价56.9元，中价45.1元，下价25.7元。关卖上价26.3元，中价24.2元，下价18.9元。各类菜上价11.9元，中价9.6元，下价6.5元。白菜上价17.5元，中价10.4元，下价7.5元。包心饼上价10.4元，中价8元，下价5.7元。青菜上价50，中价35.8元，下价20元。龟苓啊上价20，中价16.2元，下价10元。芥蓝菜上价25，中价18.3元，下价10元。韭菜上价17.5元，中价10.8元，下价7.5元。关心空气状况，环境风场转吹偏东风，西半部地区较会来累积着污染物，中部地区哦，因此即个空气品质是普通的等级哦。另外，伫咧天气的方面哦，拜三东北季风减弱，各地区气温也渐渐来回升，水汽较少，只有东半部地区会来落即个局部的短暂雨，其他地区拢是好天侪份的天气。
上就是今日的大中华新闻，感谢乡亲的收看，我是林桂英，咱期待再相会。帮助他们重新融入社会的优质节目，这里就有一位需要帮助的街友。你好，请问你当街友多久了？渣男。请问你每天三餐都怎么解决的呢？渣男。请问如果可以重来，你还想当街友吗？渣男。好啦，只要从我遇到他开始说起。我还没有问你故事。他在交友软体密我说我风情万种，是可遇不可求的百年难得一见美女。这种鬼话你也相信？他说没遇过像我如此美貌与才华集一身，自信又谦虚，美貌又不夺目，丰满又不过胖的少女。请问我可以给他一次机会认识我？就算不行，只要看他一眼他就死而无憾了。等等吧，都让我讲完。没办法说，对不起。于是我们就自然而然地聊了起来。他是中国的小哥哥，身高180公分，职业是医生，长得像孔刘，兴趣是打篮球。Interesting。我们自然而然地走在一起。他说，为了我们的将来，希望可以一起投资赚结婚基金，或是买可爱的小窝。他能为我们的未来打算，我当然很开心。所以我就听他的建议买了比特币。哦，目前听起来都是很好的发展啊，你怎么会落得如此下场呢？之后他说比特币赚得太慢了，要我把比特币转到另外一个平台 Nasdaq， 交易获利可达100倍，第一个月就赚了5%获利。他也有出金给我，我以为找到了致富密码，就放心的一直把钱都转进去，没有再要求出金，打算赚到第一桶金之后再一次转出来省手续费。就这样交往了一年后，我看我们的经济跟感情都稳定了，是时候拜访他们家谈谈婚事了。精彩的来了。没想到他一直声称夫妻生病不便见客，根本没有夫妻。我说那我们可以先见面同居试婚，也被拒绝。根本没有朋友。我要求他先出金给我，他也说不方便。根本没有钱。结果我就被封锁，再也联络不上他们。太有事啊，最近的是根本没有事啊，根本没见过面。谢谢你的分享，给我们观众一个很好的案例。请问你有什么忠告可以跟我们的观众说吗？千万不要相信180长得像孔刘的小哥哥。是这个问题吗？还有，不要相信标榜高额获利稳赚不赔的投资。基本上班多到让你眼花吗？免查完凯擘新频道已全面焕发简讯账单哦！收到缴费通知简讯，可到各大超商或服务据点缴款，一指完成超便利。使用电子账单，不止环保，更爱地球。专业的影像制作团队，多元频道的广告脱播，凯擘新频道直播专线04-711-9440，711-9440。你不用担心这个哦，你有困难你再跟我讲。哎，这个厚薄度很棒哦，要小心你的手。没问题。